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16日公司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过来今仔增加2例带病入境的案例，嘛公布存在3种检疫措施。高雄一个富人人注莫德纳了后，主动要隔离。美国总统拜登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早起进行4点钟的会谈。拜登强调，无想要甲中国发生冲突，嘛无支持台独。伫台东奉献55档的瑞士神父葛德退休了，早起要返去瑞士，真侪民众到台东机场送机，场面真感动。新闻先来看，咱过来今仔无本土病例，嘛无死亡案例，有2例带病入境，因拢有做过2档的疫苗。指挥中心嘛针对存在入境的检疫措施，提供3种的方案，会当选择。来听指挥中心伫下晡上届新的说明。今天有新增0例的本土病例，2例的境外移入，是0死亡个案。今天这2位境外移入都也是属于突破性感染，分别按序号是接种过2剂的 BNT 跟2剂的国药之后，入境确诊哈。那从他接种完最后1剂到入境中间都是超过14天以上。14+0+7的方案就是说，选择本方案入境的，就是仅可入住这个防疫旅宿，第14天也会当天采检 PCR。那如果结果是阴性的话，他在次日就可以离开，回到家里做自主健康管理。10+4+7的一个方案的部分入境之后前10天只能入住这个防疫旅宿那返家居家检疫期间。那建议以1人1户为优先。那如果要采1人1室的话，同户同住者均需这个完整接种 COVID-19 的疫苗，且满14天。7+7+7的方案的部分，入境者他一定要完整接种2剂的 COVID-19 的疫苗，且满14天。来看高雄一个69岁姓郑的妇人人，10月15注莫德纳第2剂，身体无爽快咯，伊捌去3间病院看4届的病，11月初4暗时佮去看急诊哦，确定是主动要隔离，家在开刀了后有甲命救回来，也毋过家属是真不满哦，因讲大家去看医生，拢有主动来表示讲因打注预防针，也毋过病院拢无主动通报疫苗的不良反应。发生主动脉剥离是不是跟接种莫德纳疫苗有关？有待中央进一步认定。那本案因涉及多家医疗院所，因为个案就医的需求，那所以在我们接获这样的讯息之后呢，去会诊各家的就医记录，那进行相关的通报。那这个部分卫生局所会持续的对个案以及家属进行关怀访问。高雄市卫生局表示讲，这个个案有高血压，紧急处理了后，目前情况是真稳定。11月初8嘛已经通报不良反应，病人主动要隔离，感觉注意方式有关系，这还阁由中央来认定。再来看春节前后有真侪县市的防疫旅馆哦，毋但订无房间，阁起价。观光局是表示，若是计数超过原价的2成，就袂当阁申请政府的补助。观光局对于明年的正月初1到月底嘛，准备要以1间房间1暗上侪3000块，甲所有的空房拢先包落来哦。望讲明年的正月份，防疫旅馆会当来增加1400间的房间。新正都要到啊！到时会有坐等来台湾的民众入境，不过即马所传出有部分的防疫旅馆乌白化价。针对这点，交通部观光局下令，防疫旅馆袂当乌白化价，别若有无合理或者是因为调整订单来起价防疫旅馆，经过调查，若是属实，就袂当申请政府的补助。费用在旺季的时候，特别是农历新年期间，有的饭店可能因为它等级不一样，或许它的费用价格可能在原来价钱会增加的1成或者是1.5，甚至于2成都有。如果照它原来的价格超出20%，就叫做丰台价格了哈。那这个部分如果有这样的行为，我们现在每一房1天1000块就会停止补助。另外，为了解决国内防疫旅馆新正尖峰时期真恶订房的情形，交通部观光局按算伫明年1月初1至1月31日启动短期租厝的方案，由各县市每合适合的饭店业者，伫这1个月时间内转做是防疫旅馆。伫短期租厝的期间内底，若有无卖出去空的房间，会当甲观光局申请补助，上济是1间房间1天3000块，保证业者有收入。全台湾的目标是增加到1400间房间。我们是用包它的整个所有的这家旅馆的所有的房间，在这个期间，都是只能做居家检疫的回返国的
国人。如果说他有空房的话，那政府会针对空房的部分来补助他。根据交通部的了解，目前防疫旅馆已经为26000间增加到27000间，按照伫年底进前会当增加到32000间。不过因为最近国民旅游真时行，按算要到11月底至12月左右，新增加的防疫旅馆才会准备好势。记者综合报道。来看12月18四大公投特别投票，将对核四公投，行政院长苏贞昌今仔日立法院，针对之前伊捌讲法国无地动代的讲法无解正确回实的哦。另外，农委会主委陈吉仲今仔接受访问的时阵嘛，讲到讲，若司法内底公投过关，会影响到台美贸易。有媒体是指出讲，有一寡较偏拿赢的一寡企业哦，公投嘛已经改支持死的无同意，也毋过国民党的立委是讲无这款代志。变公投死的无同意，行政院长苏贞昌15暗伫高雄说明会会了全会，对准国民党，对国民党提出中企核四。苏贞昌反过来呛声，无论兴建也是封存，都是国民党的决定。即马中企核四就是要侮害台湾。因为国民党立委罗明才16质询的时阵，指控苏贞昌骗伊讲法国无地动代。苏贞昌特别讲，这个讲法无正确，当面向罗明才道歉。一半你对，一半我对啦，就是东南部一小山区有啦地震带，但法国的地震频率比台湾少太多，规模比台湾小太多了，而它的核电厂也没有盖在地震断层带上。另外，四大公投中，内地议题呈现正法小九的条面。农委会主委陈吉仲坦白讲，若内地公投过关会真麻烦，影响台美贸易。你等于你国内用公投去变怪，安尼未来国家要参加任何重大的经贸组织，一定是困难重重。陈吉仲指出，公投案毋是政党对决，关系国家未来走向国际经贸组织的重要议题。针对北美媒体《周刊》报道，经济拿参企业主考虑公投案牵涉经济发展，转向支持死的无同意。民进党讲是宣讲加说明会公路，国民党立委是高度积极。不管它是蓝绿哈，其实是没有颜色的。他们认为站在国家经济发展的这个历程上面呢，公投所提的这个案件里面呢，有些呢是模糊，没有办法让我们台湾呢往前走一步。我不相信这种说法啊。CPTPP 加入有很多条件，非常严格。有没有吃来猪会是关键的条件吗？那也无相信这款的讲法，认为台湾无适合进口内地，也指出那也前伫地方基层召开党团大会，都是要做任务分配，也注意到民进党总动员制造车辆，国民党也会有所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双北市要做伙来筹备2025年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哦，到时阵会有110个国家4万外的选手来台湾。另外，因为国际上无认同咱国产的高端疫苗，指挥中心宣布讲，若需要出国，会当擱做国际认证的疫苗。台北市长高文哲就讲哦，伊早就知影会安尼。新北市长侯友宜是认为讲，这对民众有真大影响，应该要用科学专业来看待。双北市长高文哲甲侯友宜在一边合作，为2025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开幕，将会吸引110个国家要加4万位参赛者来访。面对国产的高端疫苗也无得到国际认可，指挥中心宣布，若是有出国的需求，开放做过高端疫苗的人会当来买做，等于是伫做2针变做做4针。相对侯友宜回答了保守，高文哲是讲这是意料中的代志。你拿不到 WHO 的 EUA 嘛，更不要说拿到 WHO approval， 这更困难了。EUA 说紧急授权使用嘛，没有，这还是有国际的标准啊，这本来就意料中的事了，运气还好啊，简直是实验的白老鼠了。如果没有办法得到国际的认同，其实对我们全国的民众来讲，确实会带来很多的不方便。北北基共同生活圈。贵人结婚引起高文哲加贵人市长林耀昌，还有交通部长王国材互相伫咧放话。王国材加高文哲2个人会伫咧26见面，也伫咧贵人结婚定案之前，侯友宜是呼吁中央先核定已经讲了20档个结婚适当线。然后我们系东线希望中央快速的核定，让我们先起
动，我们新北市这一端，其实我们大概都已经采取一个方向，没有多大的意见。那我们会负起新北市该负的责任。不是26号要跟部长见面？对啊，先谈专业题目嘛。对后礼拜要甲王国材见面，郭文铁将低调满意加讲，贵人这份横跨800基3个县市，主要路段拢伫咧新北甲贵人。王国材甲800基3位市长见面了，贵人这份的路线应该有机会让定案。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军公告，确定明年要调薪4%。民间的企业目前有超过5成，亲像有半导体等出口的产业哦，嘛拍算要调薪3.6%。也毋过，咱国内的服务业只有无到4成的头家有拍算要调薪哦，平均是拍算要调2.8%。有专家是认为讲，消费者物价指数还未突破3%，供应链嘛无受到什么影响。台湾明年通货膨胀应该是袂介严重。军公告明年带头加薪4%，民间企业明年敢会跟咧加薪？多数上班族讲，大家拢想要加薪，毋过产业别无共，加薪2样情。目前还没有听到相关的消息出来。对，那大概是也落在就是几千块这样，至少是个小确幸。敢会当加薪，爱看企业效益情况，每一个头家拢安尼讲，毋过实际效益会当分享给员工的企业有偌济咧？根据人力银行业者调查，其实每年有约4成企业有调薪的意愿，创8年来新高。不过调薪幅度3.1%，是创8年第2低。台玻今年赚钱是比去年多，物价指数明显有上升，会交5%。今年多数大企业有加薪计划。根据人力银行业者调查，有超过5成以上半导体、金融业会加薪。加薪的幅度超过3.6%。另外，受疫情冲击，传统制造、一般服务只有3成外的业者愿意加薪，平均加薪的幅度2.8%至3%之间。目前如果台湾目前看起来，通膨的压力不像美国那么大，均的调薪的幅度大概是3.1嘛，所以就算明年的通膨它跳到3%左右，应该还是可以keep 这个 balance， 还是会希望说实际上面的调薪能够比现在预估的3.1还要来得大。不过今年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已经5度超过2%通膨警戒线。不过央行再次表示，最近通膨加悬，属于第2个现象，因为供应链的困难，会伫2022年后半年缓解，商品供需无平衡的现象将会渐渐消除，通膨率有希望变慢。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厝价最近一直起，也毋过囤房嘛愈来愈严重，空厝是愈来愈侪。在野党立委就呼吁行政院应该赶紧来提出囤房税，嘛质疑讲蔡政府拍房的效果是真歹。财政部长苏建荣当时回应表示讲，囤房税需要有真侪相关的配套，才有法度执行。民众党立委蔡碧如提出10年建工政策的主张，批评蔡政府过去对少年人的承诺是空嘴布置。因为国内厝价大起，少年人买厝买袂起，唔敢生囡仔。不过空厝率却是愈来愈悬，囤房的问题嘛愈来愈严重。6年来，台湾新增加52.600户的主体，有53.3%拢唔是家己要住的，而且真侪手头拢唔拿一间厝。大家知道台湾空屋很多，可是大家知道空屋率里面是哪一种房子空屋率最高？我们的政府数据告诉我们，台湾空屋率最高是5年以内的新房子空屋率最高。根本不是民进党鬼扯的什么乡下的主措等等，全台的房价平均在上涨4.05%，够起4%。好，那每坪呢达到31.96万元呐，哈，房价已经超过2014年第1季的前次的这个波段的高点。在野党小连续提出囤房税版本，目前立法院已经有7份囤房税法案提审，国民党立委批评执政的民进党无积极的作为。财政部长苏建荣表示，囤房税并不是解决厝价悬的万灵丹。15日立法院的财政委员会嘛补充，需要有综合的配套措施再来执行。部长，您上次也提到嘛，囤房税不是一个方式，那看起来就是用现。委员，我当初的意思说，囤房税跟其他的措施要综合的配套了。公民团体指出，今年3月份的公听会，财政部答应讲，在半年内对囤房税提出评估的报告。
不过到达已经超过期限，即马包括国民党、时代力量甲民众党，拢呼吁行政院都要赶紧提出蹲房税版本，要行出解决脚步，才会当阻挡蹲房的乱象。记者综合报道。少年事件处理法修法以及2023年实施哦，伫过渡的期间，司法院冇相关的配套的办法，除了会传唤未成年被害者到法庭来表达意见，卖来改善医疗出庭的环境，互因来了解法庭的运作。未成年人若犯法，以前拢是送少年法院。伫咧2019年少事法修法了，其中一项大改革是，无果再甲离校当作潜在嫌犯。由教育、社政等机构优先辅导，只是伫咧2023年正式实施进前，这段过渡期要安怎做？少年事件的保护被害人的这个参考措施，那配合审理细则的这个发布，能够进一步在我们少事法修法前，也能够这个就是关注到少年的这些相关权益的一个保护。提掉离校入犯的标签，改研究做破险少年，透过辅导远离危险的环境。另外，对未成年的被害人，伫咧庭事上也会传唤到庭，互因陈述意见的机会，甚至也增设相关的设施资源，优先离校出庭。庭前准备呢，大家就可以透过绘本跟有一些法庭的这些模型，让这个儿童他们其实在出庭之前，其实就对自己可能要参与这样的法庭活动有所了解。保护离校权益，司法院以禁止歧视、尊重儿童表育权等方向来做。也继续推行离校的修复式司法，希望会当透过加害人甲被害人对话，共同找到修复的机会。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美国总统拜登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伫台湾时间今仔早起8:45开始视讯峰会，开到12点半左右结束。拜登是强调讲，中国甲美国应该爱坦诚对话，避免公开冲突。习近平嘛强调讲，中美两国必须要改善沟通，互相尊重，做伙负起国际责任。美国时间19晚7:45，美国总统拜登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第一遍视讯峰会正式开始。拜登先下手致辞，习近平是讲，拜登是伊的老朋友啊。高兴见到您，主席先生。Next time, I hope we get to do it face to face like we used to when we travel through China. 这是拜登今年1月就职美国总统了第3遍甲习近平直接对话，前2遍拢是敲电话。伫咧北京的罗斯福办公室内面的视讯峰会，拜登感谢习近平所发来东山贺电，也强调中美应该进行良性竞争，避免造成公开冲突，并且伫咧重大国际议题合作，也直接点出美国对这遍峰会议题的定调。Today, we'll be discussing those areas where we have concerns, from human rights to economics to ensuring a free and open Indo-Pacific. I think it's important we communicate honestly and directly. 习近平是伫咧北京人民大会堂重新强调，中美应该共同承担包括气候议题等国际责任。中美作为世界前2大经济体和联合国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应该加强沟通和合作，既办好我们各自国内的事儿，又承担起应尽的国际责任。伫经过要甲40分钟的开场问候了，双方进入正式的闭门会谈。会谈会开2点钟到3点钟。外界伫咧又讲，台湾问题会是峰会重点。拜登会提出中国军机了台等台海安全议题，也让习近平也重新提出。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核心，希望美国方面坚守一中政策。其实，中国外交部伫咧19就先批评美国40年来对于台湾问题的表述已经走前去，美国应该遵守一中原则，加中美3个联合公报，这是中美两国的重要政治共识，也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公司新闻金冠庆编辑。拜登甲习近平会谈，外界关心讲，敢会影响到台海的情势。行政院长苏贞昌是强调讲，咱国甲美国这摆关系是有史以来上歹。若是有牵涉到台湾哦，美国方面一定会互咱了解。拜登甲习近平的会谈，伫咧台湾时间16早起举办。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伫咧会议拄开始的时阵，就讲美国总统拜登是老朋友，提出双方应该互相尊重、和平共处。
这件代志敢会对台海情势造成影响，引发国会高度关注。我们和美国的关系是史上最好，相关的讯息如果有涉及到我国，那我们一定都会知道，而且清楚掌握。我们非常清楚表示对中国的善意，我们绝不会打中国，但很希望他不要打台湾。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希望任何国家之间拢会当用对话来代替冲突，而且佫指出，台湾希望会当维持台海区域甲世界和平，美国嘛是一直安尼呼吁。同一个时间，哈佛大学费正清中国研究中心是举办拜登就任1年后中美台关系座谈会，探讨拜登政府就任了后两岸的情势甲美中的关系。针对80岁可能会对台湾造成的影响，美国的学者拢真定睛在看待。They'll both present their respective positions. Xi Jinping will remind Biden that Taiwan is a domestic issue of a core interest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and Biden will speak of the One China policy. 美中的关系犹原真紧张，台海情势嘛是无介乐观。在这个气氛之下，80岁登场，美中两大国的小比拼，敢会为两岸的关系带来无共款的发展？各方拢唔敢放冷，而且嘛关注讲，这个会谈上顶的意义，敢会比实际意义搁较大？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柬埔寨总理洪森14暗时透过面册宣布15开始有驻2档 WHO 认证的预防下的外国旅客入境柬埔寨会当免隔离。柬埔寨一档是有660万的游客，50亿美金的观光收入，也毋过去年只剩10亿美金，所以疫情转好就开始拼观光。纪念品店的头家伫咧整理商品，准备要迎接观光客。因为柬埔寨宣布新的入境措施，总理洪森14号用 FB 发一条有因的信息，下令卫生部、旅游部加相关部门，自15开始，做过2期社会认证的新冠疫苗的外国旅客入境了会当免隔离，是重新开放国门的快速方式。ចាល្អក្មួយបានមកច្រើនទៅពួកខ្ញុំបានលក់ដូរដាច់គាត់ចិញ្ចឹមកូនចៅអញ្ចឹងរហ័សកាន់តែល្អមានភ្ញៀវច្រើន 除了做过2期疫苗的证明，旅客也该提出2项检验结果，分别是72点真久内加到位了的阴性证明。法新社报道，柬埔寨防疫措施对旅游业限缩正严。2019年660万的旅客，创造要加50亿美金的收益，不过去年只敢若剩10亿美金。这项决定推翻进前的重要计划，本来是按算这个月底才要开放热门景点，业者也讲传好啊。 និយាយទៅយើងត្រៀមលក្ខណៈដូចជាមកអញ្ចឹងគាត់យើងរៀបចំដូចជាអាកុលអីចឹងមានម៉ាស៊ីនសម្រាប់បោះកម្ដៅខ្ញុំនឹងរៀបចំអាប់ដេតឡើងវិញបងដើម្បីការពារទុកឆ្កាត់អញ្ចឹងបងហើយម្ហូបអាហារយើងត្រូវសម្រិតតម្រាំងថែមទៀតបង្កើនមុខម្ហូបបន្ថែមទៀតដើម្បីតាក់ទាញភ្ញៀវឲ្យគាត់មកហូបអាហារយើងហើយគាត់ចង់មកទៀតអញ្ចឹងណាបងបាទ 印度自15开始也开放外国旅客坐商务航班入境。 印度自去年3月就因为疫情停发旅游签证，这么时阵99个有签互惠协议的国家，做过2期有风险的旅客入境会当免隔离，只要自我健康管理14天。记者综合报道。 澳洲的环保署报告指出，讲2019年因为 PM2.5的污染造成相关的死亡人数有30万7千个人，虽然是比2018年减少1成，也毋过情况嘛是个真严重。在亚洲，印度的第2大城德里 ，PM2.5的指数是严重超标哦。印度最高法院第15建议讲实施污染封城。 学生伫厝线顶上课，员工居家办公1礼拜哦，起厝的工地停工4天。空气雾茫茫，看袂啥清楚。人口超过2000万的德里，这时的空气品质自严重升级到恶质。印度的环境监测机构表示，德里有真侪地区的地面悬浮微粒的数量超过全世界安全值的6倍。 这种空气污染的情形，唔但是严重影响呼吸道疾病的患者，
就连身体健康的人，也可能出现呼吸道无爽快情形。 अब आजकल तो हर एक को इतना ज़्यादा ब्रीदिंग प्रॉब्लम हो रहा है, आंखों में जलन होने लगती है, बाहर निकलते हैं तो ऐसा लगता है बाहर ना निकलें, लेकिन घर में बैठ के भी सफोकेशन होती है तो बाहर निकलना भी ज़रूरी है, थोड़ा फिजिकल होना ही चाहिए। तो बहुत बार तो हम आते हैं वापस चले जाते हैं, इतना लगता है हर जगह धुआं धुआं फैला हुआ है, कितना भी मास्क लगा लें लेकिन आंखों में तो जलन होती ही है। 印度最高法院伫咧10个经济新德里实施污染封城，准上100万人居家办公。 学生是伫咧厝内远距教学1礼拜，建筑工地是停工4天。首席大法官也讲，若无是要安怎活落去。另外，法院也阁寻求紧急措施来控制附近的哈里亚纳邦、旁遮普邦甲北方邦的农作废弃物的火灾。德里当局讲，随时的排定节过了后，污染问题更加严重，因为大家拢伫咧点蜡烛甲油灯。 और उसको लेकर के जैसे अभी आज से दिल्ली के अंदर सभी स्कूल कॉलेज संस्थान बंद कर दिए गए हैं। दिल्ली के अंदर सभी कंस्ट्रक्शन कार्य जो हैं वो सारे बंद कर दिए गए। दिल्ली के अंदर सरकारी दफ्तर में जो कर्मचारी अधिकारी हैं वो वर्क फ्रॉम होम कर दिए गए। 因为澳洲的环保署10个月报告指出，讲2019年因为限富微粒相关的因素造成的死亡人数到307000人。 这个数字比2018年少1成，主要原因是欧洲各地空气品质有改善，不过数字依然是真惊人。其中德国53800人死亡上多，波兰39300人是人均死亡数上悬的国家。另外，利用化氮加地面的臭氧所造成的死亡，也分别减少25%加13%。不过，空气污染依然是欧洲人健康上大危险。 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辑。过来新闻，咱来看台南市长黄伟德14个走行庭的时阵，说因为胸腔杂质、身体无爽快，赶紧去心台病院挂急诊哦。早起台南市卫生局长是表示讲，市长已经做好检查，目前是无啥物大问题，今仔下晡就会当出院咯。台南市政府目前是议会总质询，所以议庭哦，嘛因为市长的健康有做淡薄调整。 台南市长黄伟德14透早出席全民趣味运动嘉年华会开幕仪式，不过事后却因为胸腔杂质、身体无爽快，到城大病院挂急诊，医方经安排真侪检查的项目，即马经过2天，透早台南市卫生局也出面说明黄伟德的健康状况。 那昨天早上做的一个消化镜的检查，目前看起来是没有一个比较重大的病灶。好，那在此，市长在休息中，那也跟所有市民报平安。医方初步检查排除是心血管的问题，嘛无其他重大病症。不过为着安全，嘛是有加做类似镜心电图的检测，上紧16下晡就会当出院。那台南市议会即马是总质询的期间，市长向请假，议会也就安尼临时更改议程。拼地方的建设经济以外，还要拼整个的全面性的一个的团讨啊和活动啊和，这个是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真的很劳心劳力。我想市长他会自己调配好他未来的脚步。我想依目前状况听起来，应该不会影响他竞选连任的一个过程。所以他每天都把自己从早塞到晚，市长某种程度上也应该要顾及到身体的状况，然后休息的时间。另外，民进党全代会14通过直辖市长的人选，由党主席蔡英文定调。迄当天也敢若台南市长黄伟德无参加，因为黄伟德当咧拼连任市长，即马佮传出身体无爽快的消息，难免引起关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位伫高雄爱河边的国宾大饭店，已经有40档的历史咯。因为这几档哦，高雄的大饭店是愈来愈多，是真竞争。佮因为前生意真歹做，国宾大饭店决定讲要来申请围绕改革，要起厝来卖。饭店伫爱河河边，风景是真水。高雄国宾大饭店是已经有40年历史的老牌子，嘛是高雄人共同的记忆。即马要休困做改革，在地人的感觉是无啥共款。经济不景气，或是说疫情的关系吧，我个人是感觉到蛮惋惜的。外地客来都会应该想要住比较文青风的那种新型的旅店，所以应该还好。国宾甲建设公司等3方合作，申请危险古建筑改革，准备要起新的饭店，佮加上饭店式的服务大楼，要来拼转型。卖厝的中人业者预估，这波改革按算会带动爱河迄块地仔的厝价会起
目前河景第1排的房子其实都趋近老旧，除了一些豪宅型的产品，那刚好搭配上这个国宾饭店，它下面它是做饭店又搭配住宅的产品，所以其实可以对整个前进区的，我觉得豪宅可以有机会创造一个新的高点。国宾饭店表示，最近这几年国际饭店销连续进驻高雄，竞争是真激烈，才会决定申请危险古建筑改建来并转型。卢小杰认为讲，台湾这2年因为疫情实施边境管制，嘛互国宾饭店这款以外国观光客为主的饭店受到冲击，像花王这种老牌子的饭店嘛，销连续收起来。10月在饭店的一个销售量呢，有非常突飞猛进的一个增加。那另外高雄市政府也积极办理非常多的活动。市府表示会积极来协助旅宿业渡过疫情这个难关。不过，高雄的观光业已经真恶经营几年啊，加上疫情影响，真侪饭店拢是加紧加热的硬冻。都惊全球的疫情若是一直无转好，恐惊有更较侪业者无法度支持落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花莲市伫顶个月底有一间查起的厝，火灾有8户拢烧掉，因为这土地是向国有财产署租的，按照合约无个使用就爱还互国家哦。也毋过这个住户有的是经济弱势，因根本拢无能力来登记。坐伫椅仔顶看火灾现场的林阿嬷已经67岁，伊的后生无头路，规家伙仔拢可以靠资源回收。这场大火甲伊所有物件拢烧掉。无在掉清火灾废弃物。拢几口人？4个啊。4个。阮查某囡仔会加减啊去写论文做点睛的尔。孙仔还在读书。哦，孙仔还在读书。那儿子呢？儿子没有办法做啊。像阿嬷同款的受灾户有8位，大部分拢是经济弱势。30几年前，伫咧国有财产署的土地起铁赔厝，合约是1年签1遍，若是无使用事实，3个月内就要害政府。爱赶紧重建。以前都有低收入户哦，那他们现在因为有的孩子大了，所以基本上他们以前的低收就没有了。那但是还是清寒哦，看看是不是可以就地把它给复建啊。知影阿嬷的困难了，在地民间社团组织，甲规同行机构的工程行来斗3工。拆除带清运的这个费用大概是约大概在7万8万这样。那我们就 OK， 我们机具都有，那就想说我们机具自己调过来。那就来帮忙拆除这样子。根据县府社会处的资料，林阿嬷伊的后生是低收入户有补助，也依照个人的需求甲因斗3工。花莲市公所也发安全补助金，一个人2万。阿嬷规家伙仔怎么暂时住伫咧厝边斗，以后重建也需要大家斗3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客家国有地偷卖路渣这案哦，有立委是指出讲，台南市的环保局无要认定路渣是有害的事业废弃物，也毋过环保署甲工业局已经验出讲内底是有重金属的污染，嘛超过标准，国有财产署嘛已经要求检调来处理咯。台南客家工业区国有地互人带路屎。原本台南市环保局认定这款路屎是再生原料，会当作为停车场路边的铺设。也毋过立委甲当地里长等人伫8月去挖的时阵，发现这款路屎直径超过5公分，即个毋是再生原料。进一步甲样本送验了，确定内面液的含量超过标准。超过5公分就是不合规定。好，那根据工业局的报告。好，它的溶出重金属的溶出结果也不符合再利用的规定，就是它的铬是超标的。根据工业局检测，客家路屎内面的液的含量，每1公升是1.22毫克，超过再生原料用作标准每1公升0.5毫克的标准。但是工业局官员也是无愿意讲这是有害事业废弃物。强调只要由环保署来认定，和立委讲不办。是属于非侵法第2条嘛的认定，所以这个是属于环保机关的权责。不过不便就工业局越权，它到底是不是废弃物？看起来它是炉茶的，就是炼钢炉茶的东西啦哈。目前明显的违规的是违反废弃物清理法39条的规定。针对再利用的品质标准的判定呢，其实应该要建立一个标准流程哦，不然就会沦为这些用不合法、不合格再利用赚取非法之财的这样子，可能环保单位跟工业局就会变成共犯。环保署官员判断，路屎是非法台的有害事业废弃物，
当地里长甲环保团体也正担心地下水会被污染，要求台南市政府赶紧处罚清除。又拿国有财产事实回应讲，已经将这件案件移请台南地检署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有431条的道路，有装有写的青红灯哦，其中有427个拢设伫水南金木园区。有民代就要求讲，这应该会检讨，嘛实际去了解哦。佮发现讲，大部分有写的青红灯拢故障了，对于视障朋友哦是真无友善。手提导盲拐啊，行过钉仔卡悬悬架架障碍，视障朋友要到丰原火车头，上尾啊，就要搁经过一个车路。不过路口的设计真复杂，车辆嘛真多，所以唔知要安怎行。电动车或是脚踏车那个是一样，都没有声音，听那个声音有时候真的不知道说我们到底可不可以过，会让视障者真的好像很茫然，到底我是要不要过？过车路好亲像冬天遐尼困难，若咧赶紧的时阵，甚至要用药的。伫路口设置有声的青红灯是解决的方法。不过台中市交通局的资料显示，台中有431个道路设置有声的青红灯，其中427个拢伫咧水南金木园区。大理、太平、雾峰视听障者有3400多人，煞连一个有声青红灯拢无，互人批评无合比例原则。实际来到中清文心路口，4座有声的青红灯甚至拢故障。在地里长认为，市府应该为视障朋友设更较侪有声的青红灯，而且要用心管理。政府它可能螺丝松了，那也希望市府这个部分可以加重，来尽快处理我们这个有声号志的部分。那未来规划设置地点呢，将会以视障者出入的地方，包含日常出没或活动的区域作为优先的设置顺序。视障者的交通平权问题，搁再引起讨论。不过台中嘛发生过民众投诉有声的青红灯相吵，影响到居家安宁。目前也搁需要社会达成共识。记者综合报道。农委会今年开始，针对沙白鱼、五桂鱼、佮鲈鱼等水产品提出相关的保险。以分林来讲，县政府、中央分别补助1/3，又是互家己户村的1/3的保费哦。也毋过目前投保案件是个真少。一个在养小户来到蛤蟆地修行，受到这几年来极端气候变迁影响，也出现天然灾害灾损。为了帮农民降低因为低温所造成的养殖损失，农委会今年杀出温度型的水产保险，但有真侪温龄的养殖户搁咧考虑。你10度以下的，这个咱沙白鱼唔免10度以下就死啊！咱这个沿海季节风变成真后跳电啦，跳电伊即马讲伊唔赔你，安尼嘛无效啦。有养殖户表示，以云林沿海每公顷分养的沙白鱼来讲，由阮县府中央分别补助1/3的保费，养殖户家己负担1/3的保费，大约6000块，至保约6万块。但需要以气象站的气温显示10度连续10点钟以上，才会当启动理赔。我们温度型的就是要连续10个小时嘛，10个小时你气温又回温的时候又要重计算嘛，然后这样子他们就是觉得理赔的几率不大，因为要赔到它最高级距很困难啊。我们虱目鱼只是里面一个生态养殖的混养的方式而已，所以你对虱目鱼的赔偿对我来讲可能不太有吸引力。如果蛤蜊的话，就可能会考虑看看这样。云林区议会表示，目前养殖户投保意愿低，除了因为理赔条件难达成，保费偏悬，加上温度若是无到10度，因地性的渔业损害嘛是无赔偿。希望农政单位会当搁放宽理赔标准，提高养殖户投保意愿。记者为你报道。再来看云林市3条轮的保安林木，因为地震落旱，土木上过咸木，风林中要消失了。等到是外来种是愈团愈多，为着要救生态，林管处招国小甲在地民众做伙来办清外来种的活动，就大家用实际行动来保护家己的故乡。云林市的3条轮因为地层落难，土木大咸，土地变烂地，那种来防风的保安也无法度成长，佮受到外来种的侵占，危害到地方的生态。为此，林务局召集在地国小甲居民，办理耍外来种原生的活动，要带大家来整理环境、林木生态。我们
3条轮保安林，因为长期这边有一些水域就是积水的情况，然后林木都有枯死老化的状况。很开心的是，当地的居民跟可以邀集我们的学生一起来恢复我们这个保安林的防风功能。好，这次是我们学校受林务局的邀请来参加这个植树活动那林务局有挑了一些比较适合海边种的植物，也让学生这个机会认识什么的植物适合在他的家乡生长。目前伫宝阿拉内挂来种，以来自南美的巴西乳乡摊上济。为了保护地方的生态，社区志工甲学生主动清理。若要甲挂来种种扣掉，也要请教学者意见，争取4种台原原生种的红树丛，定个种路图。在过去1年多，我们在现地做了一些植被调查，我们发现那入侵种至少有3种，那比较多的是我们后面这个巴西乳香。那配合水域的增加我们也种了一些台湾目前4种的红树做展示的一个植栽。我们今天来这里来做一个宣导。巴西乳香是外来种的植物，它的地盘就是在原生种的地盘，所以它会侵入它们。学生家这树仔仔拢种路图，顶面佫会夹一块家己的名牌。主办单位鼓励大家有闲就倒来看这树丛，透过在地学生共同参与，用实际行动来保护故乡的宝安林，望护这片风风林更加有意义。记者综合报道。咱到草屯的濒临社区办活动，带民众去了解社区，深入来了解地方的历史文化，嘛设计一寡手工艺课程，互民众家己动手做，生活才袂无聊。透过50多年前的老相片，小解建设吊桥的过程，这是连接南投草屯北南里和相当里的双十吊桥。这届社区举办活动，带民众看过去起吊桥的记录，也是坐到吊桥行一抓。吊桥很漂亮，空气也很好。还有这个手工，外面不会尝试到这种的手工捐印。那我们一般社区产业我们平常都是以静态的课程嘛，还有以摆摊市集的方式来进行。今年就特别设计这个社区的小旅行。草屯的社区产业行销计划已经进行到第3年，因过主要拢是课程上课，今年特别举办在地社区参访，有手工艺课程的活动。和参与的民众有特别的体验，也更加了解社区的历史，让我们的社区的志工也了解一下我们各社区里面的，不只是一个静态的，还有我们的产业，还有我们以及我们社区的周遭的环境，很好玩，然后很丰富的活动。这届的活动也特别邀请志工来做导览，希望志工透过活动也更加了解在地环境，透过实际行到社区特别的所在。更有丰富的活动内容，让参与的民众亲身感受在地特色，也对这片土地有更较深的了解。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国家实验研究院今仔宣布推出一个5D 智慧都市洪灾救灾的平台，把所有的建筑物拢以3D 的模型来提供资讯，就亲像是一座数位的都市会当来模拟地震发生的状况，提供洪灾减灾的相关准备。地震发生以后，卖当随规划救灾甲应变的办法。透过5D 的智慧系统，伫电脑顶头模拟地震发生时阵，城市建筑物有害甲受损的情形，袂输敢若真的共款。这是科技部国家实验研究院所建造的5D 智慧城市防救灾平台。透过汇整建筑物的模型、卫星影像图等资讯，建构真实城市的数位分析。这个平台呢，可以有效的帮助居民了解到他所居住的这个地区呢的一个状况哈。那同时呢，在地震前可以帮助我们去规划整个减灾还有准备的一个过程。5D 的概念就是智慧化的数位空间，它就像一个人一样，它能够自我思考运转，它不断的更新它的智慧的演算法。那么这整个防救灾体系将来就可以比较自动化、智慧化的来协助这个指挥官。郭元义强调，这个平台一个整合结果监测系统等土木工程的专业知识，推算出发生地震时阵大楼、地下水管等建物可能的受损情形，
并且搭配无人机提供灾损的影像。救灾的道路也可以立刻的规划出来。那么指挥官其实他只需要在灾后，在这个平台上就可以来掌握这样各项的资讯。那么我们推估出来，损害的地区比较严重的，甚至我们可以动用无人机到抵达现场，做一个影像的拍摄，了解现场的一个灾损的情况，影像回传。郭英义强调，平台未来也会进一步整合物联网的资讯，收录城市内面的监测器资料，扩大应用伫咧天然灾害救援，实现智慧城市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卫生福利部统计讲，最近5档医校自杀通报的人次是增加3.7倍，对2018年开始得到抑郁症甲其他精神疾病是医校自杀的主要原因之一。教育基金会是呼吁讲，政府相关的单位应该要有定期的心理健康检查的机制，嘛要重视心理健康的医疗自主权，来保障医校的人权。写着写着就觉得很烦，到底要写还是不要写？也不能随别人发脾气啊，我会去找枕头去抒发这个情绪。12岁就摕到金钟新人奖的李玉娇，若拄到心情郁卒或者是功课有压力的时阵，都会选择用牵枕头的方式来消透情绪。根据家扶基金会调查，有约2成的儿童青少年，每一礼拜有超过3天的时间陷入负面的情绪，主要的原因甲功课、甲人际拢有关系。虽然讲有一半会甲朋友或者是厝内的人讲，不过嘛有约2成袂甲任何的人讲。家庭的因素的话不可磨灭，课业的压力，那人际相处的压力，好像同学之间的一些不愉快，甚至是不是有一些被孤立霸凌的一个状况，那都会让孩子长期有这样心情不快乐。根据卫福部的统计，最近5年儿童青少年自杀的通报增加3.7倍，以15岁至17岁上侪。为2018年开始，有郁卒的情形，得到郁卒症或者是其他精神疾病，变作是儿童青少年自杀上界主要的原因。歌手贾静婷捌以伊家己拄到家庭暴力、甲校园霸凌等等的经验，鼓励少年人若有需要，都爱寻求专业的协助。不敢交朋友，我害怕人群，但我当时并没有病识感。我19岁，我觉得找到适合你的医生非常的重要，不要害怕求助。它是一个有需要的同学都可以去使用的地方。不过有一些同学会认为辅导室可能是一个同学去的话，可能会嘲笑他，或者是去排挤他之类的。学校其实应该要尽到，就是所有的学生都知道辅导室的功能和其实只要有需求都可以去使用辅导室的资源这样。家扶基金会指出，应该比较身体健康检查，来建立校园定期心理健康检查的机制。有部分的家长烦恼囡仔去饭店又做记号，无愿意带囡仔去予医生看，所以呼吁相关的单位应该爱修法，让老师伫医疗资源的转介会当更较顺利，才会当提供有效率的协助。记者综合报道。政府还未开放要来台湾读基本课程的学生会当入境，这嘛造成全台湾有真侪华语中心的经营是真困难。有立委早起就呼吁讲，教育部应该针对要来台湾学华语的学生提供入境的办法。小班到下互动学习新冠疫情爆发之前，全台华语中心规年拢有上课。去年3月了后，台湾边境管制，毋是华语文奖学金的学生，到即马依然无法度入来。教育部统计，华语中心学生108年依然有32400外人，109年26000外人，今年降到16800外人。你好，我是法国人，我想去台湾学中文。我希望台湾可以很快就开放，拜托了。泰国、韩国、法国这寡国家的华语学生希望政府赶紧互因入来学习。华语中心的老师讲，一年外来是无学生会当教，嘛无纾困的状况。身边很多的同事，他们都为了生计不得不去做其他的工作。我自己也是，我得去兼职其他的工作。民进党立委区地委柯志杰认为，教育部无应该以港务奖学金来做入境的标准，要求1个月内底提出新版华语学生入来台湾的方案。看看是不是疫苗施打的技术有完整，来源国的确诊的人数的情况，隔离设施是否完备，作为入境标准。国内的防疫措施最重视的就是我们的防疫能量到底有多少，各项规定大家都能够遵守，未来呢可以更大量一点、安全有序的入境。
教育部表示，除了华语学生，大学嘛反映一般高换学生、实习学生拢希望有开放的空间。这部分会甲指挥中心讨论，以评估学校条件，搁来防疫能量，为互学生安全分配日来方向去打拼。记者邱新志明台北报道。台湾早期有真侪外国神父收入亲历台湾的偏乡传教，做出真侪贡献。咱来看台东有一个来台湾已经55档，来自瑞士的戈德神父，伊退休啊，今仔要转去瑞士，有真侪人拢真唔甘哦，拢来到台东的机场送机。戈德神父嘛讲哦，伊的心会继续留伫台湾。85岁的瑞士籍神父格德伫台东机场接受在地民众的欢送，因为医生亲自台东每一个原住民部落，甚至离岛的男士还是阿美语、布隆甲东欧族语，帮助部落解决散车甲医疗问题。然后真侪原住民载着感恩的心来送行，部落族的学童也唱传统歌谣送上祝福。就是说我们很穷苦的时候，他都是说是，做什么事情都是依他。然后就带动我们。他对信徒的教导非常的严厉，为的是就是要让大家变得更好。在地居民会议，格德神父少年时阵就来到台东，伫部落除了传教，也会带着民众去保花种田，更加创办幼稚园，关心偏乡学童的教育，奉献伊一生的青春岁月。伊无爱大家感谢伊，颠倒谦虚的感谢台湾人愿意接纳伊。伊讲无白来台湾这一抓。孩子会跟他玩牌、玩捉迷藏，他把这些孩子当自己的孩子。真的可以看到，我不是白白的来到这里，我回到家里的时候。一定有你们的脸、你们的心在我的心内。格德神父伫这婚礼进前，民众拢上前甲伊相谈，也毋过伊突然为朋友内底提出往别人捌送伊的黄金破链甲礼物，我一一回送互在场的人，摕到礼物的人拢真意外，更加感受到神父无私的奉献。伫后期以来，格德神父也特别替一位民众祈福祷告。神父讲，伊的心也会留伫台湾。记者综合报道。今仔台湾各地平湖、金门拢是一份好天的天气，基隆北海岸跟东北部地区会落淡薄仔雨，大台北山区阁有东部地区卖落雨。下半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7度。中部地区上低22度，上悬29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0度；东部地区上低22度，上悬27度；外岛地区上低18度，上悬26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视台语台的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